是一个空间上面的转换，而基本上面是我们的家徽，中间的是菊花，上面4个花瓣代表1年四季被花落叶不同的颜色，下方则有中式的门环，那整个家徽只代表日式的军事以及我们热情的款待。那我们现在电厂厂呢，大约有60处的距离。那到了5、6月的时候啊，随着阵阵的微风吹过，蓝紫色小花也会缓缓的飘落，也有着飞花落叶的意象。日本啊，主人家会在上面挂上自己的字画，或是这呢是毕业季离歌响起时会开花的凤凰木，它的花期是在6、7月，它的叶子啊跟大花叶子非常的相近。我们1楼的客席用餐区呢是需要上下榻榻米的。今天穿的鞋子如果比较不方便穿脱的话，也可以在那边更换成便鞋。用餐区的用餐区是没有化妆室的，我们化妆室都在室外。我们从这边可以看到我们建筑物的全景，跟各位介绍一下。1楼是我们的客席用餐区，2楼4间有草席的是未来会开放的民宿，民宿旁边呢。民宿旁边是我们的茶空间，稍后用餐完，如果我们还留有一点时间的话，也可以上2楼泡个茶。2楼的氛围跟1楼氛围是完全不一样的。那茶空间的话，它的消费方式分为2种，一种是茶席，一种是茶选。那茶席是由茶人全程为各位服务，帮各位泡茶，位置也会安排在看出来风景最好的位置。那另外一种是茶选，我们会准备好今天所挑选的茶叶。他可以自己坐在位置上，自己动手泡茶。对，那我们飞花落叶呢，盖了10年之久。在这10年间，有一个来访最久的房客，他是我们的烟子。他从我们开始动工的时候呢，就在我们客席后面的包厢，筑了一个烟巢，生下了小宝宝。那我们停工2个月，就是希望说能够给燕子宝宝一个舒服、安静的环境去成长。在燕子宝宝长大准备要离巢的时候，我们跟燕子妈妈说，如果喜欢我们这边的话，欢迎再回来。后面呢，他在我们第1间民宿右上方筑了一个烟巢。那只要到了繁殖季节，都会回来看看我们。那这边就先给4位自由活动拍拍照。那稍后我们伙伴会再各位陆续。是年糕哈。对，烘烤过的年糕。杯子里面的是什么？杯子里面有3种谷物，有荞麦米谷和小火煎过的玄米，绿色的虾夷葱。虾夷葱是。这道叫什么？这道叫荞麦玄米鸡汤。对，那主要是让大家品尝到鸡汤的浓郁，还有3种谷物很棒的香气。加完高汤，盖上盖子，我们小焖10秒钟就可以开盖享用喽。好。贝格点的干贝是来自日本的北海道，旁边的虾子是甜虾，以及3片日本进口的生鱼片，最后1片跟紫苏大叶搭配的呢是韩狮鱼。韩狮鱼呢也是来自北海道，搭配外面一丝一丝的它不是酱丝哦，它是口感、风味跟酱丝非常相似的明和，它也是这个季节盛产的植物。那中间呢有黑色的亮皮鱼，师傅有用炙烧的手法烘烤过外皮，是日本的圈鱼。那最前面呢有粉红色的白色卷起来的，是油脂最丰富的日本尾鱼。那建议吃法，我们可以先从贝格点的干贝吃完，吃甜虾，再吃狮鱼、春鱼，以及吃到最后1片油脂最丰厚的日本尾鱼。那有帮大家准备半颗金桔，可以挤在海鲜鱼片，或者挤在我们的佛眼酱油都可以哦。谢谢。现在帮大家上的这道料理是脆柠马桶鱼丝瓜，
那这个季节的马头鱼呢，油脂会比较饱满，也比较鲜甜，是不用力淋烧的方式，把滚烫的热油啊一勺一勺淋在鱼的鳞片上面，使它站立起来。那吃起来也会特别的香酥脆。底菜的绿色浓汤呢，用的是蛤蜊跟丝瓜熬煮的清甜酱汁。那建议大家第一口啊吃完鱼肉的酥脆口感之后，可以跟下面的炖煮萝卜、香 Q 银杏以及清甜的高汤一起做搭配。那大根煮啊是我们飞花落叶的代表性料理，我们用了金色的香菇、大坑的笋子以及飞花落叶所在地水井种的白萝卜来入菜。那水井当地这个地方的土质是属于比较干的，所以根茎类白萝卜种到这边呢，植物的特性会自然而然的比较保水，也比较鲜甜。我把白萝卜磨成最上方口感绵密的萝卜泥，底下是炸过的香菇跟榛子，搭配旁边3朵绿色的植物叫做木枝芽。那木枝芽的风味呢，吃起来有一点麻麻辣辣的。旁边的小碟子叫做紫苏子，一样用白萝卜、香菇跟笋子切完细丝之后，再淋上紫苏醋皮。那建议大家可以先从大盘子的热水开始享用。那现在帮大家上的是加贺五台闪寿司。那加贺五台呢是日本人制作和服的一种技术，打开之后有非常丰富缤纷的颜色。海参鱼货都是来自日本，有日本的海蛎、春鱼、白干、赤虾、干桂，还有点缀的桂鱼卵以及鳕鱼卵。那上面金黄色的结晶体呢是琥珀冻，是不用柴鱼高汤熬制的。那大家享用之前可以用前方的小汤匙啊稍微拌一下，让柴鱼的风味啊可以跟米饭融合。那我们猪肉为各位准备的是西京烧松板猪。西京烧是指白味噌去做腌制，采低温烹调的方式呢，让猪肉咀嚼起来软嫩，带有味噌淡淡的一个甜味。出餐前我们表皮炙烧一下，增加它一个不同层次的一个口感。烧的我们可以搭配左手边的佐料来一起享用。下方的柚子胡椒呢，口感会比较辛辣一点，我们可以先沾一点试试看看。那在右手边呢，看到这个茴香头沙拉，在我们吃完午餐做一个清爽的结尾。蛮多朋友都对底下这一大片昆布的非常有兴趣，它是日本的3大昆布的至高昆布。烧的我们也可以把它切得碎碎的，拌着沙拉一起享用，或者是呢豪迈一点，直接把它卷起来，对，卷起来吃。那个我们就趁热享用。那这边就帮大家加入素面，打开盖子之后啊，碗里面是烘炒过的鸡松茸。那接下来帮大家放入配料，等一下会再帮大家加入高汤。等一下的高汤呢，是用鲔鱼、柴鱼片跟新鲜的松茸熬煮的清爽的汤汁。那素面呢，也是日本人在喜庆的时候会吃的料理，像是过年还是庆生都会吃到这样的一个餐点。等一下来帮大家放入高汤啦。这边高汤就是刚刚帮大家介绍，用新鲜的松茸跟鲔鱼、柴鱼片熬煮的汤汁。那一般呢，柴鱼片会用煎匀制作，那这一道的高汤是用鲔鱼、柴鱼片，所以风味也会特别的不一样。我们盖上盖子，小焖10秒钟就可以开盖享用了。那现在帮大家送上最后的石式腐饭。那这个锅子是来自日本进口的石磨锅。那石磨锅的特性呢是高熟水、高导热，所以煮出来的米饭会比较 Q 弹，也不含水汽。整个锅子煮出来的米饭呢会比较 Q 弹，然后比较松软。那现在呢帮大家拌一下原味的米饭。里面的白米饭呢用的是台湾自己种的台根9号。那在煸饭原味的时候，可以散发出2种风味，有麻辣锅的味道，还有炭烤的香气。新一味呢，我们结合在地餐厅的元素，我们加入的是瓮窑鸡的烤鸡油。那因为台中的大坑啊跟新社地区非常多的土鸡从瓮窑鸡，所以我们也把它当做元素，加入烤鸡的油脂在里面。那至于有麻辣锅的风味呢，是我们加入了花椒粉，像上面黑色的细粉，这个就是花椒的粉粒。所以才会有那个麻辣锅的一个味道。等一下拌好原味的米饭，会让大家试看看。我们先试小口的原味米饭的口感。我先让大家试一下原味的米饭。那接着呢，帮大家放入配料。第一个加入的是酥脆的南瓜子，再来加入栗子。
第3个配料加入的是来自屏东的白烧鳗鱼。那师傅先用大火把鳗鱼的外皮烤得金黄酥脆，鳗鱼的油脂也可以增加腐饭的香气。再来第4样加入炒雪菜。最后呢，加入日式千枚字的腌制萝卜。那就很好吃了。这一道对原味的话就很棒，然后加入配料的时候会更好吃哦。那就是有那个烤鸡油的味道。对，鸡油的风味。那这一道的分量会比较多，如果等一下大家吃不完呢，师傅都可以再帮大家做外带。那现在就帮您拼好拌好的饭喽。等下喝茶是直接会有人带我上去？等下喝茶我们会有专人带领大家到2楼的茶空间。好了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我们的建筑也不是，应该说我们的建筑不是比较正统的日式的建筑，里面还加在一点我们老板的他自己的想法跟一些台湾的元素在里面。对，我觉得不是纯日式的那种。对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往前喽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水池，刚刚你们进来的水池的颜色不太一样。对。那刚进来的水池它是水蓝色的，不过它现在变成湖水绿。对。那原因是因为它是用马赛克的瓷砖去做光线的折射。对。那边的夜景是哪里的？台中市。台中市哪一区？台中市北屯。北屯哈。对。而这是我们的许愿池。许愿池。对。因为每个人的宗教信仰不太一样，我们没有特地去帮这一尊佛像做开光。不过因为现在人呢都很喜欢仪式感。那边会留下一个5元或10元硬币呢，跟大家做分享的。那今天的话是我们的老石墙，这老石墙呢是我们盖飞鸿落院呢的耗费最多工时的一道墙哦。它是那些石头呢都是来自苗栗的山湾，它必须要找出石头最平整的这一面，用2颗叠1颗的砌石的方式，来堆叠这个墙。它听我们的老板分享说呢，他有好几次呢叠到最上面的时候，发现这个时候不管怎么卡呢，都卡不太稳。那我们老板下令呢，罐头师傅又把它拆掉，再重来。对，来回好3次才完成。那我们老板呢，为什么叫称为叫老石墙呢？因为我们老板希望说，就像我们做人一样，要老老实实的、脚踏实地的去做，然后它才会长久。所以我们把它称作为老石墙。老石墙，一方面也是这石头都已经非常老了。好，那我们从这个角度呢拍过去的飞鸿落院呢，很漂亮。那个灯笼啊，参差不齐的感觉，它就好像来到平溪放天灯，天灯齐飞的意象，它也有加点台湾的元素在里面。对，然后也有很多人跟我分享说，这个呢就好像是《神隐少女》里面对《千与千寻》我本来想说很像《千与千寻》的感觉。那这一间就是我们的茶室，我们又称为爱妻茶室。原因呢是因为我们的这间爱妻茶室呢，它本来没有在飞鸿落院的设计图里面的。好，那某一天下午呢，老板跟他儿子在那边整地的时候，发现这个角落呢可以俯瞰飞鸿落院，又可以看得到夕阳。他就把这个最漂亮的角落呢献给他最重要的人，也就是我们的老板娘。好，那加上老板娘非常喜欢泡茶，她喜欢借由茶的温度呢跟大家交个朋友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盖在这边，叫做爱妻茶室。那里面的一些茶具啊，都是老板娘她亲自的收藏品。好，那她的茶叶呢，也都是她远从这边呢跑到台北去，或跑到南投去，要求拜托那个茶厂呢卖给他的那种茶叶，它是比较稀有珍贵的。好，那这边请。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些树呢，它是在地的原生种，它叫大青。大青的话呢，上面这边大青，它是台湾凤蝶的栖息地。好像每年的春末跟夏天的时候呢，它会很多的凤蝶会这边繁殖。对，它是一个台湾凤蝶的栖息地。好吧。
那小心哦。那接下来呢，京都野田是一种很像来到日本京都的花见小路的感觉。对，好，那这个地上呢，灯火通明。好，那左右两侧呢，会有一些店家卖的拉面啊、咖啡啊，或者是茶馆。好，那我们把这样子的一个，用这样的一个呈现方式，让大家回味一下日本。好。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的这一棵呢是我们的镇店之宝，它叫雷鸣之树。它就是被雷击打到之后呢，整个碳化，呈现一个黑色熔灵的那种感觉。那没有被打到的部分呢，它是一个河流的线条的那种代表是生生不息。底层呢有搭配枯山水。那这个是有200年树龄的鸡蛋花的树干哦。对，那他在10年前呢，老板就将它买来这边哦，放在这边的。然后很多人都笑称的老板说，是不是因为想要找个地方放这个雷鸣之树，所以才盖这个飞花落院？